嗨，大家好，我是 Chef Don， 今天教你们做一道福州的红糟鸡。我们这个红糟要加水混合，就可以形成这一个了。预热，接着加入我们的油，爆香我们切好的蒜末，加入我们切好的姜片，一起爆香。看到我们的姜跟蒜都已经爆香后，我们就可以把我们的鸡肉加进去。这个鸡肉提前先解冻后就可以使用了。翻炒它2分钟，有我们的生抽、老抽、盐、胡椒粉，接着加入我们这个红糟水。一起焖煮，中火焖煮它15分钟。鸡肉熟透后，我们把剩下的这个蒜蓉把它加进去，再煮它5分钟就可以起锅啦。料理已经完成了。如果你想要购买我们 EcoPack 的话，记得下载我们酷 S 的 APP。